就是说啊，哎，有成就的人，他有没有一个什么固有的或者说类似的特质？嗯，我说个少见的话，我觉得不是。就我遇过不止一次，我正好是前几天我在缅甸的时候跟一群人去，那中间有些朋友就来问说，问他居然问我，你觉得你自己为什么能够今天取得这样的成就？你的成功的秘诀是什么？我偶尔会被人这么问，我每次都觉得非常的错愕，因为我从来没觉得我成功过，我没觉得我有任何成就。那我不知道怎么回答，于是我当时就回答说，假如你真的觉得我有任何成就，或者我叫算是某个意义上叫成功的话，唯一我能够想到的就是那是因为我运气好，不是因为我专注，我努力有天分，而是运气。我见过绝大部分成功的人，其实很大的程度上是依赖运气。但是结果呢，马上在场有人就反驳，就在场有很多人都是所谓的成功人士，就说不是，所以我觉得努力最重要。然后我又想到下一句话，但凡成功人士都喜欢否认运气的重要，很习惯的。结果呢，我正好前两天我看了一个电视节目，你知道那个当年我们大家都看的美国那个脱口秀的那个主持 David Letterman、现在重出江湖了。啊，是吗？嗯，在那个 Netflix 做一个节目，对，而且留着个大白胡子更显老，重出江湖，然后做了一个档谈话节目。他第一期请的嘉宾就是退休了一年多的奥巴马，啊，然后呢，他就问到奥巴马这个问题：你觉得你的成功？其中一个问题类似这个意思，你为什么会能够成功？你觉得这？奥巴马就说：那当然是运气。然后奥巴马马上就问回 David Letterman： 那你觉得你是为什么成功？然后他跟着就马上就奥巴马很快就说，他没想到他也这么讲，他说我认识绝大部分成功的人都不说自己是运气好，都喜欢说自己加倍的努力，自己的天分怎么样。但是一个人没办法承认自己运气好的话，我觉得那就什么都不用谈了。但是你知道，如果我回答这个问题是什么，我根本就否定你的这个前提。嗯，就是你何以认为我成功？对，因为你要这么说，就觉得这人好像是装什么的哈，装大尾巴狼似的哈。嗯。但是其实，那你按什么标准算？我认为应该倾听内心的声音吧。嗯。那我内心的声音就告诉我，我做过的绝大多数节目都是失败的。嗯。就是我失败感是伴随我至今的。就我想的永远比我能做到的那个好。嗯。所以我成就感很低啊，没有什么成就感啊。嗯，成就感呢等于这个你的理想，就是一个分式啊，上面是理想，下面是你的能力，或者你做到的，就是不是你做到，就是说你能做的这个能力。你的理想要是过大的话，你比还是倒过来啊，这分子分母的关系，总而言之这是一个三角关系。嗯，假如说你的能力是100，你做出来的这个你的理想也是100，那你的成就感就是一。那么反过来，假如你的理想是200了，那你的能力还是100，那你就0.5了，你就是有失败感了。所以失败感常常充满失败感，一般就说明你的理想比较高，你对自己的要求比较高。嘿，理想主义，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算式。那么我的意思是说什么呢？就是你看咱们讲这个话题说叫成就感，我就琢磨啊。也许客观上别人觉得你有什么成就，嗯，但是这个感呢、啊，嗯，是你有感到过吗？你有哎，家辉，你能说出一个你这辈子对吧，活得也不短了，你觉得让你自我感觉有成就感的是个什么个案？那当然很难说，每天我都有成就哈，大大小小。今天你成就表现在哪儿？啊，就很顺利的坐车来到贵县城哈，嗯，然后直着催着我们早点结束，因为下个还有会要开是吗？没有，我这样讲不是故意讲段子哈，因为这个到底什么叫才叫成就，那你自己来设定了嘛。啊，刚子东举了一堆数学公式哈，因为我们都知道成就跟成就感两回事，而成就感在于什么呢？基础在于满足感。当你有那个满足感，你愿不愿意觉得我满足了？满足当然伴随着感恩嘛，啊，对啊。事实上，你刚才说做那个节目，你都觉得挫败重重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我连一句话都讲不清楚的人，对不对？能够做到你这样水平，我是做梦都不敢想了。可是
没有用啊，我满足你没有满足啊，那是你的做的事啊。所以呢，有没有成就感，其实是你自己有没有满足感。就说这是一个什么过瘾的事儿？就说人要有成就感，甚至你看很多人就是说，比如说有些人自我评价较低，甚至有些人呢就走到绝路，人生绝路上，往往被解释的原因就是说他觉得自己这一生啊没有任何成就感。包括现在很多年轻人就是对工作不满意，你去社会上调查发现相当比例的孩子对工作不满意，那不满意的理由呢占一半以上的都会谈到没有成就感，就是我在这个公司工作我感觉不到成就感，都没有成就感。这个里面啊至少有一个原因你知道吗，就是咱们过去老讲的异化的这个概念，嗯哼，就是一个东西啊它会变化劳动。另外的一个我老举那个例子，我们小时候看卓别林，嗯，这个卓别林你看从这个资本主义大生产出现之后啊，嗯，人的成就感这事儿就开始变异了，嗯，就是说过去啊说这一辈子我一个工匠，嗯，从和泥开始到最后，嗯，我知道终点是他，掌握整个过程，然后最后他按照我的想法做出来了。嗯，哎，但是呢，你看卓别林那个也当流水线上的工人，你呀，啊，都不知道最后产品是什么，你只是负责一个拧螺丝的工序，一天八小时，最后拧到人家胸口去了，拧到女士胸口，看见扣子就拧，对吧？你看，这就是过去这个思想家们经常说的人的异化。就当你异化为一个环节和一个工具的时候，嗯，是不是你的成就感就找不着了？嗯，他也还可以获得其他的成就感，比方说，如果家里全靠他这份人工，嗯，他赚了个人工，还可以养生病的母亲等等，而家里其他人还做不到这一点，那他可以在那里获得他的成就感。问题还是你怎么来定义你的你这个理想你的期待。现代社会有一个最基本的大家都比较普世承认的一个价值，就是一个好的社会就是让一个人能够发挥到你的潜能，就是你觉得你有什么样的能力能够发挥出来。但是这个比较难啊，因为每个人在尤其是年轻的时候你根本不知道你的潜能是什么，我没办法试啊，对不对？我还没做副部长呢，嗯，对不对？我还没做大老板呢，对不对？我还没做音乐家呢，等等。那么这个时候人怎么办？一般来说，年轻的时候调节能力，就是当你的成就感不足的时候，我的目标达不到吧？那我就想办法增强我的能力。这个能力里边其实不仅包含你刚才讲的这个自己的努力，嗯，也包含运气，嗯，还包含天赋，嗯，它是由这三个东西组成的。哎，但是这个是能力，它不改变理想，嗯，它一直在增强能力。你看，他说的我没有得到那个感觉的话，那我就不断的往这个方向在走，我在改变扩大我的能力，这是获得成就感的，至少往这个方向一个度。但是一般的人中年以后会，他已经看到他的能力是不可能改变了。不管天赋机会跟努力都不可能改变了，这个时候你让你自己舒服，你让你有成就感，就是缩小你的理想，调节你的理想，前者是辱后者是道。我把我的理想，比方说我本来想要像胡适这样，或者是我要像什么陈寅恪这样做学问的，那我现在就调整到我像徐子东这样，那这样的我的成就感就开始上来了，否则的话我就永远是挫败感。这是能力不变的情况下，理想越小成就感越高。哎，但是你说我给你举个例子来讲，就是那天我跟我们组里一个小女孩，她就问我，就说这个，说你最希望怎么样，其实跟文道说的一样，这男孩啊希望自己有能力。我就说啊，我说我从小从中学的时候我就说我希望我梦想当中是个什么人啊，我一说你就知道你在武侠小说里能看到这种人，嗯，就是我梦想啊我是一个就是有绝世能力的一个人，嗯，就是我是最，你比如说 我从来没这种梦想。你比如说哎，假如说就是说这个，就说主持人吧，当然那个时候还没准备当主持人呢，假如说比如说当主持人，哎，梦想啊我是一个就是说主持能力啊主持高能这个 number one 的一个人，但是呢谁都不知道我也许就是个清洁工在扫地，就像少林寺的扫地僧，就是小说看，就是班里，就不是我小时候，你记得我记得我们受那种教育，你看你像那个王朔写的小说就曾经说过，就是说哎，就是说我这人哈
大家冲着大家并肩的一起上的时候显不出我来，什么时候阵地上就剩下我一个了，就像英雄王城就剩下我一个，你看我这孤胆英雄，我把你他现在不知道在哪里，不是，就是说我梦想的就是那种啊，我就身负绝世神功，但是呢不显露，一辈子不露。这就让我又让我想起老舍写过一个叫什么断魂枪的小说，不传嘛，到夜晚自己耍了一套之后，在月光之下说嗨不传呐，不传，摸着枪杆微微一笑，对，不传不传，谁都不知道，但是呢沧海横流，方显英雄本色。哪天国家有难了，是吧？或者说是你们都没戏了，我家伙挺身而出。那个枪是不会有用的。对，但是而且呢，人家也是知道他有本领的。不是，这个两者都不一样。对，就、啊、你看这说的拐棍儿，这还讲成就感，这太搞笑了。因为这个不是张学良用的。这我这成就感，颤颤巍巍。很难说、啊、这个零零七里边的拐杖，都可能用处很大。对，你拔出来看看。没错，就可能我就是一个颤颤巍巍这一老头儿。哎，但是到最后就是说，外国这个原来这是段魂枪。对，外国就打遍我们咱们国家无敌手了。周文涛的这个梦想怎么跟现实这么全部相反呢？对，就是不是我的这个例子啊，很功可以分析。就是你看啊，这是我梦想的一种成就。你看，第一，这个成就呢，似乎不需要别人知道，是个心里明白的一种满足感。就是第二，但是有个客观标准，你真有这么大的本领。这是一个客观标准。对，不是，真有这么大的本领啊，也是如人饮水，冷暖自知。真的，就是我自己明白，就是第三呢，它的荒谬之处在于什么呢？就是到后来我明白，没有这样的高手，因为你不打架，怎么知道你的能力是不会得到进步的？嗯，不存在从来不打的一个扫地僧，从来没打过，说我绝世神功，就像我们一样，主持人也是，你就是无数次的失败，各种场合，你在这种情况下，你才能积攒一点点能力和经验的，才能所谓。家辉怎么不吭声了？没有，我在想，你们都野心很大哈、啊，总是觉得说要有个野性很大，还是野心很大？都是野心，野性很大，野心很大，很大的野心哈、啊嗯。像什么绝世神功，我觉得说，以前的不说了，中年之后，我觉得就那几个字：生命无非是苦哈、啊。每天基本上就是面对一些大大小小的烦恼。大的苦小的苦，所以我的成就感来自什么呢？能够第一个，当苦来了，我能够把它大概处理好，安顿好，然后甚至可以去帮忙别人减轻他的苦，我真的感觉非常满足了。用简单的话来说，我晚上能够睡得着，我不敢说我明天死我心安、嗯、啊，我睡得着。怎么说呢？具体来说，假如你要我讲一个的话，当然就是照顾别人的健康嘛，亲人嘛，嗯、我父亲，特别我太太啊、前几年像我已经不吃牛肉几年了，完全没有碰过，也没有想碰的欲望，跟我太太生病有关系，所以我也觉得，哎，我能够坚持，哎，我以前多么爱吃牛肉啊。早餐都要吃牛肉的，然后能够把它去掉，我非常有成就。然后当时假如不是我很冷静的一步一步来安顿我太太的健康治疗，因为简单来说、嗯、当时就是医生判错嘛，他的肺水泡了九成、嗯、啊，九成啊，那比我们的水壶里面的水还多啊，然后不断抽走又来，抽了又来、嗯、医生不断往肺的角度去看，可能是肺痨，可能肺癌，可能肺炎，不断说你要吃半年的抗生素，那要死啊，吃完半年会死掉啊。那可是后来因祸得福哈，我一步一步跟他去检查，结果那个肺水进了他的心，以为哎死了，这趟死定了。死定，我还想死在我老婆以后要不要再娶啊，还考虑了一下，闪过了一秒钟的考量。对不起啊，那不是我能控制的嘛，要再娶她对我小孩好不好，这样那要一切都要想好。很有成就感。成就感这个时候成就感。不是成就感在后面。那幸好因祸得福，那个肺水进了心，那又看心脏医生了嘛、嗯、然后又开刀了嘛。很危险的、嗯、高危的、嗯、结果碰到那个心脏医生，他有经验、嗯、他判断那个肺水不是因为肺、嗯、是因为甲状腺太低、嗯、
甲状腺它看过个案影响肺水，然后再把这个资讯往这个方向来调整它吃药甲状腺，看有我太太能够站起来讲话，哎，她将近一个月讲不了话，肺嘛，吸着气怎么讲不了话，到她能够讲话了，把那个叫什么氧气管什么一拿走了，然后就说，哎，握着我的手，哎，佳慧这样子，那一秒钟我的成就感你是换不回来，起死回生。对，而且是在我那么冷静，我这跟我戒牛肉就有关系，不是因为说佛祖保佑，而是说我知道我必须把我生命中最爱的一个东西哈啊，对，吃牛肉我这么爱的舍掉，我才能有那种坚决的意志来慢慢照顾他，那么冷静来安顿那个医疗的计划，那多有成就感。所以我不敢说什么我成为第一全宇宙第一主持，我要明天成佛啊，我要成为陈寅恪哈，我没有，就是生命无非是苦的大前提上面苦来了，哎，我安顿了。你讲的这个对我有启发，你知道就是咱们要研究科学哈，我给你们讲讲科学，就是说成就感和快感是什么关系？它毕竟是某一种快感，对吗？那么是什么让你感觉到快感？就人这种动物在基因里头有一点很熬人，这很熬人就是什么啊？我们只对这个感受和处境的变化非常敏感，但是我们对这个绝对水平值很容易不敏感。比如说你哪怕你过上了这个王亲贵族的生活，你天天这么过对你来说并没有成就感，你这个绝对水平，或者说你开了好车开多一段时间就没感觉了，对啊，或者你是一个月就挣1000块钱生活费的一个人，你一直过着这样的生活了，你也不痛苦，你也没有多大的痛苦，对你来说如常，你这是，但是呢从你从那个一掉到1000块钱，或者说你突然变成1万块钱，你那个层层层就多巴胺就哎，而且呢还有一个，据我看某些科学论文的研究，我们对多巴胺最近几年老说多巴胺，对多巴胺很多人是存在误解的，都说这个快乐是因为大脑里出现了多巴胺这么一种物质，你就是传递快乐的，是不是呢？是，但是呢不够精准，多巴胺更多的产生的是奖赏，也就是说呢多巴胺是什么呢？是 want， 是渴，是欲望，是想要。比如说你刷微博，你刷微博，你老刷下一条，你想刷下一条的时候是快乐吗？其实不是快乐，而是你预期，你就觉得再刷说不定能看到一个特别啊闻道的绯闻，对吧？你有那个预期，你的绯闻那么少、啊、对，就是不好找，这个时候是多巴胺，这个时候是多巴胺，就比如说，哎，一听到给老鼠就一听到一个铃声就喂食儿，一听到铃声就喂食儿，到最后一听到铃声他就兴奋。那个时候是渴，就是对将要到来的。你比如说赌瘾，上赌的这个瘾呢是多巴胺，但是真正说是这种快乐、那种满足、平静、踏实、放松，那就无处不允不满足的感觉是那个内啡肽，又叫安多芬，这种物质。你就比如说啊，小两口刚开始热恋，干柴烈火，如狼似虎，就啊，那种最干嘛？你看，强烈的想要占有，那个时候啊，更多的是多巴胺。但是你们要白头偕老啊，慢慢的这个热激情过后，最好能进入这样一种，就是安多芬的状态，就是满足、幸福、宁静。安多芬有没有瓶装什么有的卖？到时候可以打注射，是种药。生命到一段时间以后。来一点，有的话咱就不喝茶了，是吗？心灵鸡汤。对。但是就是我就想知道，就是所谓，所以他们就是讲啊，有一个叫高峰体验，还有一个叫高原体验，你看高峰就是那一下，哎，你看成就感其实包含这两个，还有一种高原体验，就是你在一段时间内都感到。这个幸福是高原。如果这样的话，那这是一种快乐的体验。如果我把快乐体验拿下来当成是满足感，你不敢说没有了。我不会说这个跟成，但我仍然不觉得叫成就感。搞这个，我觉得是跟一个满足感有关。那这个其实很容易嘛。你比如说，我们有时候私下聊，我说你坐禅都可以啊。你坐禅很简单，你过了刹那定，你到了初禅，然后你整个人就已清安了。
就很舒畅很舒适，那种快乐是不可比拟的。据说这个瑜伽呀、坐禅呐、冥想啊，也有助于分泌这个安多芬。是啊，这倒也真是，而且是很平静的一种秘密不觉的那种快乐的感受，那是一种我在其他的经验之中得不到的一种感受。有坦白讲，当然也有人因此会觉得这是一种毒瘾，我也听过有人这么讲法，说会上瘾。那的确是会上瘾的，因为你没有别的机会让你得到那种东西嘛。那这样算不算你的成就？比方说你某一次的静坐哈、禅坐、禅定，然后到了那个境界哈、感受到那种快乐哈、清安。那你会不会觉得说，哎，没有，我不觉得，因为当你使用成就，因为尤其在我们学的系统，比如南传佛教、我们学的那个系统，我们每个人家里面都贴一幅画，那幅画是一个，你有没有见过缅甸、泰国那种佛寺那种舍利塔那种造型？那个塔呢，我们把它拿来当成是一个我们修行次第的进阶表。然后每次看，每天晚上睡觉前就对着那张表看，我现在到了哪里？然后你发现来来去去我都在塔底，这个实在没什么成就。对，但是就是说咱们这讲的有点悬了哈，就是比如说就像我刚才讲的问题，那对于现在的一个年轻人，他在很多调查当中表现出他对他目前的工作不满意，那不满意就是因为他感觉不到成就感。你徐老师，你是他的老师，哎。那你碰见这样一个学生，你怎么劝？你怎么说呢？开解他是吧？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就是一个方法，就是把你的目标设小一点。一个方法把你的能力扩大一点。一般年轻的时候就是扩大能力，就是说你，比方说你想的是我要考北大的，那你现在考不上，那你就第一个方法就能想想清楚啊，你把你的学科调整一下，你把你的复习再好一点，你的外文成绩再提高，你明年再考，考上了，那你就有成就感了。啊，假如说他原来是这样想的，那么当然还有第二个方法，你就说，那何必一定北大呢？对不对？那我考一个华东师大，那是其实不一定差，我们某些学科不比北大差的，那你这样调整，你就比较容易考上了。你看，这是第二条道路，就是很现实，在现实，因为成就感啊。它跟你们刚才讲的生理上的满足感跟快感不一样，不太一样，因为满足感快感你可以一个人完成，对。成就感是要有一个客观社会标准来鉴定你才可以完成，最后还是靠你完成，但是你这个完成是要有一个客观的东西，比方说考进一个学校啊，获了一个什么奖，赚了一个亿或等等等等，有一些标准的，所以成就感会比较难一点，它会快感满足感会比较容易一点。不过说到这又牵涉另一个比较复杂问题，说成就感是需要其他人的肯定。那马上就社会标准 ，OK， 或者你对社会标准的认可，马上让我想起来，我们今天怎么来判断一个人的成就？你比如说做科学研究，我们这几年，比如说诺贝尔奖项里面，每次牵涉自然科学的奖出来之后，我们发现这几年，生化学奖也好，物理学奖也好，通常都不是一个得主，而是几个得主。理由之一是因为今天。而且那几个得主很有趣，他们不是同一个团队，对对 对，他们是分散在世界各地不同的团队，这恰恰说明什么呢？今天的很多的自然科学研究已经变成是一个学术界的集体事业，就比如说我们在做某项研究的时候，比如说安多芬的研究，其实全世界可能有好几个团队同时在进行，这几个团队其实彼此知道大家都做到哪里，然后他们互相竞争，互相交流信息，才共同取得了某个突破。那么同样的，今天在很多工作里面我们都强调团队，所有的互联网公司都强调团队。那比如说今天苹果，我们当然会，我觉得那个乔布斯啊是最后一个互联网时代或者 IT 时代个人天被人记住的个人英雄，而从他之后几乎不会有这种个人英雄，都是我们记住的是一个团队一个公司。你永远不会知道腾讯，比如说魔兽世界是谁在做，微信是谁开发的，你不太清楚，你不太知道，你知道是一整个团队。那么因此我今天有时候遇过这样一种情况啊，就是我有时候在工作上面遇到一些年轻人，他在抱怨没有成就感的时候，他的意思是什么？因为我跟他说，不是啊，你的团队做得很好，你们整个团队怎么样，他是觉得没错，我们团队干得很好，但是他没办法辨认到那这里面到底哪一部分是我的。就我觉得成就感还牵涉这么一个问题，就成就感到底能不能够是共享的，还是说它必然是独我的，必然我得说，我们比如说今天这个节目做好了是谁的功劳呢？
那文涛会说啊，那我是主持人，那当然是我的节目。但是问题是你，那我们其他参与的人，我们就是是不是很没有成就感呢？如果这个节目做好了，说这个我在里面到底占了多少成呢？我怎么去估算呢？就这种情况怎么来判断呢？我的成就感就来自于你们都发挥正常，你们要弄不好，我的成就感就完蛋了，真的是这么回事。我跟你说，就说这个，我只能拿我的行业举例子啊，我就说高原体验我是没有的。但是你比如说你那样有些这个修行的人讲究心理的这种啊，烦恼轻智慧长，他能维持一段时间的这种快乐，那没有的。但是高峰体验是有的，就是你觉得就比如说你说这个比如说做主持人，我是记得是会有那么一次二次，你知道那个的感觉啊，有点像有一次何冰老师在这儿跟咱们聊这个表演，你知道因为一个节目啊它很复杂，它不是说我自己完成一个东西，它不光我要对头，这个连个灯光都得对头啊，你知道有的时候我生活中多少次成就感就被其他工种就破坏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发挥的这个无比之好啊，可是正在我讲的正意气风发的时候，呱家伙灯掉了，灯就掉了。为什么说团队的成就感非常难呢？你知道，秀儿，你都没见过，就是我们有一次在北京录一个节目，好家伙，我们也是场上嘉宾和主持人都发挥的都特别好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正在我特别觉得成就感很巅峰的时候，胶片坏了，不是胶片坏了，我突然发现，在鼓完一阵，鼓完观众热烈鼓掌啊，但是我突然发现，掌声戛然而止，观众消失了，对不起吧？在我们前边，我就突然没了，原来本搭的几个座，你看这就是场工的问题，就是呢。就是北京有时候做节目啊，导游啊直接从火车站拉了个旅游团，就是说哎观摩他们做节目也是个旅游项目，结果呢职业观众，这个不是职业观众，就是人家不定哪儿来的旅行团，就是有的旅行社就说看他们做节目也当成一个景点，人家高兴就来看，对吧？但是呢那次就都出事故了，就是说他这个座位搭的那个阶梯状的那个座位是悬空的，你明白吗？悬空的座位塌了。一个旅行团，人怎么样？我就摔伤了一个，送医院了，你知道吗？成就感马上变成灾难感，成就感马上变成急救感，这怎么办？因为人家会告你啊，你就把人家领，我光我平生真的没忘记，在我表现最绝佳的时候，突然观众消失了，眼前的消失了，这个时候连贯的拍，接下来就是一个很好另外一个成就啊，应急的处理啊。